冬尽有期，雪季，这座城即将复苏。风从紫禁城东南方吹来，隔着9000多间屋顶，紫禁城西北角的延庆殿等待春的到来。旧时，每年的这一天，人们欢天喜地地涌进来。皇帝亲临延庆殿，仰天三叩九拜，祈祷风调雨顺，并发愿谨守规范，顺天之气。中国以农立国，依赖土地，靠天吃饭，敬仰天地，敬畏自然，在神圣的祭祀中寄托了凡间百姓最为质朴的生存愿望。与天地相合，顺应自然，就是这片土地历经数千年岁月轮回造化出的生命观。春秋流转，搭起这座城的不仅是土木砖瓦，还有四季的霜华。经历过多少千娇百媚的生和回归寂灭的死，城中的一切到底是有是无？听，这座城中生命一死一生，天地
一呼一吸。春雨惊春清谷天，夏满芒夏暑相连，秋处露秋寒霜降，冬雪雪冬小大寒。雪笼罩下的紫禁城和宫墙外的世界一样寒冷，但皇帝所在的宫殿却像春天一样温暖。赤红的炭火正在地洞里熊熊燃烧，热量顺着火道传递到地面，整间屋子也因此变得暖和，形成暖炕或者暖阁。乾隆皇帝就曾为此题诗：人苦冬日短，我爱冬夜长。此外，屋内还放置了各式造型精致的熏笼、手炉和脚炉，以便皇帝和嫔妃随时取暖。就在皇帝享受冬天里的温暖时，工部都水司的差役们却要冒着严寒在护城河的冰面上忙碌，他们已经在为皇帝的夏天生活做准备了。每年立冬后，清理过的护城河蓄入干净河水，待深冬结成厚冰，选取明净坚厚冰面，切割成一尺五寸见方的冰块，运进宫中，以备皇帝来年夏天使用。采冰只要人多即可，但要在偌大的紫禁城里长期存冰，谈何容易。在隆宗门外西南处，有四座形制南北走向的半地下建筑，这里就是藏冰的地窖。窖地下部分深约1.5米，墙厚达2米，至今进入窖内仍感寒气袭人。窖内宽6.36米，长11.03米，地面铺大块条石，四壁自下而上，先起条石，再起条砖，然后起条砖形成券顶。采得的冰块由里向外，由下到上，
一只马放到轿顶，每座冰窖尽可藏冰5000多块。藏冰的问题解决了，至于夏天如何用冰，自然还有更高明的法子。清代出现了以天然冰制冷的木质冰箱，称为冰桶，箱内材质采用导热性较弱的铅或锡，既能较好隔热，又可避免冰水侵蚀箱体。在箱底一角有圆形小孔，用来排放冰水。夏天可将瓜果饮料枕于箱内冰上，供以消暑。冰箱的盖板一块固定在箱口，一块是活板。盖板上的通气孔在保鲜食物的同时释放箱内排出的冷气，降低室内温度，进而起到空调的作用。皇帝对冬暖夏凉的享受不仅奢华，更是至高皇权在日常生活中的又一种折射。中国有句古语，民以食为天，饭食对于老百姓来说就像天一样重要。在古代中国，吃饭更是被天子每天都当作重要的事情来做。传膳。乾隆12年10月初一，同往常一样，随着养心殿传出的一声口令，一队穿戴整齐的太监抬着各式膳桌，手捧几十个金龙朱漆膳盒，从内御膳房浩荡而出。这天皇帝决定在崇华宫用膳。御膳房是紫禁城里专门伺候皇帝吃饭的机构，里面主要管理事务的大臣都由皇帝钦点，但紫禁城里的御膳房并非只有一处，最大的在景运门外，称为外御膳房。不过这里很少为皇帝制作膳食，一般只负责宴请群臣。另一处设在养心殿旁，称为内御膳房，这里才是专为皇帝做饭的地方。皇帝吃饭的第一道程序是传膳，由专人详细记录下当天用膳的时间、地点和菜名。传膳之后就是进膳，进膳之前还有一个不被记载的程序，尝膳。每道菜上来后，先由太监用银牌测试是否有毒，再亲口尝试，确定没有问题，皇帝方可食用。不论是日常用膳还是宴请，皇帝膳桌上总是冷热、甜咸、荤素、干鲜一应俱全，以此达到营养合理搭配、膳食平衡，
在所有膳品中，像燕窝、鹿腐丝这样的山珍海味自然不可缺少。即使像白菜这样最普通的食材，也要用珍贵辅料精心烹制，以此彰显天子的尊贵。例如这道皇家菜谱中，以鸭子为主料制作的兽形鸭方，首先要将鸭子煮熟，接着烧成酱鸭，再拍成肉泥，然后涂上虾肉，再在虾肉上铺满核桃，最后放入油锅煎炸而成。有时皇帝会将吃不完甚至丝毫未动的膳品赐予大臣，这对大臣来说将是无上的光荣。御膳除了菜品的极致讲究，餐具更是人间最奢华的搭配。除了金、银、官窑瓷器、珐琅器之外，还有玉石、玛瑙、玳瑁、象牙等各种名贵材料做成的碗碟。皇帝用膳完毕后，随着太监的一声传令，来时的队伍又浩浩荡荡地返回内御膳房。如今，内御膳房的院子冷清而荒凉，只有这些被历史雕刻过的石头散落在角落，用身上的印记永远记录下这里曾经的神秘和繁忙。故宫西六宫墙外有一座别致的金构楼阁，是故宫西六宫殿建筑群中最高的一座，四条金光闪闪的飞龙腾跃于脊上，形制奇特，宫中少见。这座名为雨花阁的藏传佛教密宗佛堂，是仿照十一世纪初西藏古格王朝托林寺内的金殿建立的。雨花阁是由来自青海的三世张家若白多吉根据藏传佛教的教义主持修建的。这位三世张家年仅八岁就被迎入北京，从二世土官上师学习显密教法，并与当时比他大六岁的皇子弘历结下了同窗之谊，从此开始了他与这位乾隆皇帝作为朋友、君臣和师徒的一生。清朝藏传佛教信仰成为团结蒙藏民族、维系皇权的政治需要。雨花阁兴建的缘起有这样一种说法，
有一天，乾隆皇帝问张家国师，在西藏为佛教建有广大功业的杰出人物有哪些，他们的主要功绩如何。张家国师一一详细列举，其中讲到了西藏佛教后弘期的著名大义师仁钦桑波创建托林寺，寺内正殿有四层，内设四序部佛众的情况。乾隆皇帝说，在朕的京城中也要建一座那样的佛殿，于是由张家国师负责在内城右方建起了一座四层金顶佛殿。但在政治家与普通人的双重角色里，一个皇帝的真实信仰常常不被人们知晓。雨花阁，汉式单檐攒尖顶，上覆鎏金铜瓦，顶立鎏金喇嘛塔，顶脊装饰藏式鎏金敦龙，是清宫建筑群中唯一的汉藏合璧式建筑。它是皇宫的专用佛堂，除了做佛事的僧侣，外人是不能踏入一步的。这里既不供高僧大德居住，也不供蒙藏领袖朝拜，它只是乾隆皇帝个人的礼佛场所。所不同的是，他将藏传佛教修行层次通过佛像与唐卡的陈设做了具象化的表现。在雨花阁一层正间众多的佛像之中，有一尊具有喀什米尔风格的铜像，他是古格王朝一位出家为僧的国王，名为纳嘎拉赞。这尊铜像出现在雨花阁中，这其中的深意如同是两个王者穿越时空的一次对话。乾隆皇帝对这位十一世纪皈依佛法的国王的敬仰，已经表露了他希望作为转轮圣王光大佛法的祈愿与心声。雨花阁是一座外观三层，实际上内置四层的藏传佛教密宗神殿。它每层的佛龛供奉都代表密宗四部修行的不同层次，分别供奉着宫行品、
行德品、瑜伽品、无上瑜伽品四部密宗佛像。雨花阁及其陈设实际上是西藏格鲁派密教系统观念和神系结构的直观表现。雨花阁一层悬挂着乾隆皇帝御题制珠心印匾额，正间天花装饰观音六字大明咒，整个殿堂前布满佛塔、佛像、供物，佛龛之后有掐丝珐琅立体坛城三座，坛城即曼陀罗，作为象征宇宙世界结构的本源，是变化多样的本尊神及眷属众神的观想缩影，反映出佛教的宇宙观。而这三座精美华贵的珐琅立体坛城是西藏众多寺庙中所没有的。这三座坛城坐落于汉白玉须弥座上，外部是紫檀木重檐亭式罩，是世界范围内现存最名贵的立体坛城。雨花阁是藏传佛教密城神系趋向系统化的标志，安置在坛城后的一层称智行层，供奉以无量寿佛为中心的世部九尊佛，这些神像就是密宗世部的主尊及护法神。暗层仙楼称德行层，供行部佛像九尊，以红光显耀菩提佛为中心，佛母和金刚各四尊分列左右。三层普明圆觉称瑜伽层，供奉以大日如来佛为中心的瑜伽部五尊佛，即金刚界毗卢佛、成就佛、最上功德佛、普慧毗卢佛和度生佛。顶层雨花阁称无上层，也是最为神秘的无上瑜伽部三位主尊佛所在，位置与底层坛城的主尊保持一致。密宗修行人要严格遵循修行层次和阶段，最后达到升起圆满，才能解脱成佛。雨花阁立体而形象地再现了藏传佛教格鲁派密宗四部的修行理论，使雨花阁成为清宫佛堂的标志。
1900年8月14日，八国联军攻破北京，光绪皇帝逃离了紫禁城，而他最喜爱的妃子在这一天死去了。珍妃曾经是光绪皇帝最宠爱的妃子，因为出身家庭比较开化，从小就见识广阔，性格开朗，时常穿着男装博皇帝一笑，还经常拉着光绪在皇宫里到处跑，让太监给他们拍照。他天资聪慧，能双手写字，喜欢绘画唱歌，这与年轻时候的慈禧很像。不知是否是这个原因，珍妃刚入宫时也深得慈禧太后的喜爱。慈禧知道她喜好书画，还一度为她严请名师。但是后来，慈禧对珍妃的态度却慢慢发生了变化。甲午战争后的一天，慈禧太后突然宣布将珍妃降为贵人。事情的起因是河南巡抚玉宽为谋福州将军一职，走珍妃的门路，也就是珍妃在卖官。慈禧审查此事，珍妃供认不讳，并顶撞道：“上行下效，不是老佛爷开端，谁敢如此？”慈禧不能忍受有人挑战自己的权威，更重要的是，珍妃此时已卷入更深的政治漩涡。当时的光绪急切地希望摆脱慈禧的训政，在全国推行维新变法。珍妃在这件事上经常给他鼓励和支持，甚至替他出谋划策。1898年9月，维新变法半路夭折，光绪被囚禁瀛台，珍妃被施以杖刑，撤去簪耳，打入冷宫，直到那场悲剧发生。关于珍妃的死因，宫廷的记载是：慌乱出宫时来不及将她带走，后殉难宫中。而另一种说法来自一个名叫崔玉贵的太监。8月14日下午，几年来一直幽禁在冷宫的珍妃被带到颐和轩，简短而激烈的对峙后，慈禧太后下令太监崔玉贵和王德环连揪带推，把珍妃推下井里。清廷的记载漏洞百出，太监之言也不能尽信，但也许正因为这扑朔迷离，让珍妃成为了清朝后宫中最具传奇色彩的妃子。曾经集万千宠爱于一身的妃子，转眼间就死于非命。500-600年，这样的故事又有多少呢？这就是紫禁城，一座带有巨大魔力的城，任何在里面发生过的事情，都只是你读懂它的一处神秘注解。
1796年正月初四，一辆来自安徽的马车来到北京。106岁的老人熊国佩要去紫禁城宁寿宫吃一顿饭。宁寿宫始建于清康熙28年。1772年，乾隆皇帝对宁寿宫区域进行了重新规划，打算作为他日后归政的太上皇宫。太上皇宫也分前朝和内廷。前朝的主体建筑是皇极殿，九间重檐的宫殿前有露台和御露。皇极殿的造型与乾清宫相仿，也取帝尊九五之制，殿内装饰品级仅次于太和殿。内廷部分分为东、中、西三路。殿、阁、楼、台、亭、斋、轩、馆无不具备，每栋建筑的命名都与长寿有关。仿坤宁宫规制的宁寿宫，仿养心殿规制的养性殿，仿乾清门式样的养性门，太上皇宫俨然一个微缩的紫禁城。嘉庆元年正月初四，宁寿宫皇极殿被游士一新。禅位刚3天的太上皇乾隆要在这里宴请天下的长寿者，这个宴席叫做千叟宴。在当时，参加千叟宴就意味着被皇帝接见，是很高的荣誉，家人和朋友也会倍感荣耀。所以尽管远在安徽的熊国佩老人已经106岁高龄，但还是在家人的搀扶下坐上了去往北京的马车。一路上如何行程，怎样集中，途中食宿、预防疾病等注意事项，宫廷里全部派专人负责安排照料。随着中和韶乐的奏响，千叟宴开始了。在嘉庆皇帝的侍奉下，太上皇乾隆升上皇极殿宝座。嘉庆皇帝亲率3056名银须白发的老人山呼万岁，为太上皇祝寿。席间90岁以上的老人被请到御座前，106岁的熊国佩喝到了太上皇亲赐的御酒。这位号称升平人瑞的老人被授赐了6品顶戴，其他90岁以上的老人也都得到了7品顶戴。这是朝廷的敬老之意，也是乾隆对于寿的理解。古语说，大德曰生，帝王的成就不在开拓疆土，不在积累财富，而在于使他的子民健康长寿。万民长寿才是治理天下的最高境界。宁寿宫，乾隆的长寿理想。
伦山脉的密勒塔山，海拔将近5000米，山顶终年积雪，空气稀薄。这里因盛产大块玉料和水中的紫玉而闻名天下。1759年，乾隆皇帝平定了回部大小河卓的叛乱，从此这里到北京就开辟了一条玉石之路，所有的玉料都变成了皇家独享。如果民间有百姓私自开采，将触犯法律。10年后的一个夏日，随着一声响彻山谷的声音，一块硕大的石料从山体脱离下来。这块石料有5000多公斤重，采石工人用了3年的时间才把它运到山下。它被装上一辆轴长3丈5尺的特大号专车，前面用100多匹马拉扯，后面还有1000个工人扶把推运。一场长途跋涉的旅程开始了。一路上，工人们封山开路，遇水架桥，冬天则泼水成路，在冰上拽运，每天最多走4-5里路。3年后，他们终于到达了目的地紫禁城。当时皇宫里有御座和如意馆，专门为皇家作玉，但如果有大型玉件要雕刻的话，则会把玉料送到苏州或扬州制作，因为那里聚集了全国最好的制玉工匠。几个月后，这块玉料又奔向了1000里之外的扬州。这一走又是3个月。
1794年的秋天似乎来得特别早。这一天，85岁高龄的乾隆皇帝在繁华楼诵经打坐，袅袅佛音未能驱散他心头的烦闷。满怀心事的乾隆信步走进了景福宫。景福宫坐落在紫禁城的东北角，隶属于宁寿宫区，修建于乾隆37年，是乾隆皇帝专门为自己营造的一处颐养天年的居所。站在院墙内，乾隆环顾四周。曾几何时，当年种植的松柏如今已经枝繁叶茂，而自己执掌皇位也已经将近60个年头。16年前的往事再次涌上乾隆心头。那一年，一个叫金从善的秀才贸然上书，指责乾隆迟迟不立太子。乾隆据理力争，并正式公开了自己登基时的对天盟誓，只当60年皇帝，绝不超越祖父康熙的执政年限。当年的誓言声犹在耳畔，事到如今，退还是不退，乾隆的心里难以决断。透过垂花景福门，乾隆看到了他最爱的文峰石。这块高约4.5米的巨石耸立在绿荫下，上面镌刻着乾隆在18年前写的一首文峰诗。在这首诗里，乾隆介绍了文峰石的来龙去脉。这块奇石采自北京西山，树立在景福宫，起到重要的点景作用。在诗的后半部分，乾隆明确表述了将来归政退位的决心。看着自己归政退位的誓言深深刻在石头里，乾隆的心情更加沉重。根据钦天监推算，乾隆60年正月初一将会发生日食，正月15又将发生月食。难道是上天要向自己警示吗？1795年正月初二，因为日食而推迟了一天的皇帝家宴上，乾隆依次给子孙们发送红包，唯独绕过了15子永琰。乾隆对永琰说：“你要银子何用？”话一出口，乾隆感受到如释重负的轻松。1796年新春，乾隆宣布退位，皇15子永琰成为帝国第7位皇帝嘉庆。历史上禅位的皇帝寥寥无几，乾隆列居13。是处拟为归正居，老谢远游而思守。退位以后，乾隆并没有像诗里所说的那样搬进景福宫，他依旧在养心殿居住。但是这些都已不再重要，毕竟乾隆已经郑重地履行了自己的诺言。
中国书法长卷中最传神的点睛之笔，往往在不太起眼的角落。一如乾隆花园里这座小小的凉亭，戏赏亭位于乾隆花园的入口处，亭内有迂回婉转的流杯渠，饮水入渠，酒杯可以浮在水面顺水流动，这很容易让人想起千年前发生的一幕。公元353年3月3日，王羲之和他的朋友们在一个叫兰亭的地方举行聚会，众人依次坐于河边，顺水流动的酒杯在谁的跟前停留，谁就要作诗一首。会后，王羲之写下《兰亭序》，描述了众人悠然自得的场景。《兰亭序》被誉为天下第一行书，序中流露着仕途不顺的王羲之对人生的感叹，唯美的文字无意中营造了一个类似陶渊明《世外桃源》的地方，以至于这场在当时并不特殊的聚会也让后来的人念念不忘。相传到了唐代，兰亭序的真迹被唐太宗得到后，命书法名家冯承素、褚遂良等人临摹数个副本，分赐亲贵近臣，之后民间也广为临摹，但无一胜过王羲之的原作。唐太宗临死前命兰亭序真迹随他一起埋葬，留给后人的则是无数的摹本。迟到的乾隆皇帝只好在这些摹本上下功夫，他将历代最著名的七个摹本全部收入囊中，并和自己的摹本一起刻成石柱，制成拓本，统称为兰亭八柱帖，以便宣称最好的兰亭序都在他那里。这是一幅很有意思的画，画中人原是王羲之，乾隆皇帝得到后要求画家以他为模特，重新绘制了这幅画，画中人变成了乾隆本人。乾隆不是书法家，也不是艺术家，可以称他为收藏家。作为一名狂热的收藏发烧友，仅仅是装扮成王羲之的样子，或许乾隆还觉得不够。于是，王羲之的兰亭变成了乾隆花园的戏赏亭，快其山阴的清流激湍，微缩成眼前的曲水流觞。作为帝国的主人，紫禁城就像一个巨大的收藏室，王羲之、兰亭序、戏赏亭，一切有生命的、无生命的都被隐藏在这里。现在收藏室的大门已经打开，到访的人们可以一睹此中的收藏，通过这些现存的线索揣测皇帝的精神幽谷。
如果把乾隆花园比作一个写实长卷，长卷末处是乾隆为自己修建的退休之后的居所倦勤斋。200多年前，午后的阳光慵懒地洒在这里，花甲之年的乾隆偷闲小坐于此，这是他的得意之作，在紫禁城9000多座房子里被公认为奢中最美，美中最精。他牢固终于通景画完美地呈现在倦勤斋，如同200多年前乾隆抬头仰望的一模一样。石令人古，水令人远。中国文化中，石头与水常作为自然的象征，成为园林中重要的构景元素。很多具有观赏价值的石头被用来营造园林，供人赏玩。它们或单独成峰，或叠石成山，犹如凝固的烟云，停留在消散的瞬间。皇家园林由于有皇帝的支持，可以动用国家的力量，其中的风石更是此中的精华。也正是那些热衷于营造园林的地方们，将中国园林艺术推向了极致。中国皇家园林里边造大型的石头假山有记录的最有规模的是宋徽宗，他造的假山叫耿岳，叫汴梁。在之后的时间里，耿岳中这些毫无生命的太湖石充满了传奇的色彩。金军攻破汴京，将残存的南太湖石运到当时金朝的中都，也就是现在的北京，点缀在琼华岛上。乾隆皇帝修建乾隆花园时，他们又被运进紫禁城。太湖石它的特点呢，皱、透、漏、瘦。皱呢，就是它有纹理，就像画国画那个皴法一样，它有很多的纹，所以叫皱。透呢，它就是里边有很多的孔洞。皱是呢，它纤细，它成形，它有曲线美，所以它的这个造型非常的丰富，是大自然的一个造化，跟诗画、
哲学文化是一个整体，就是代表东方文化的一个造园特色。石头运进紫禁城后，在乾隆皇帝的摆弄下，万里江山仿佛就在这一山一石间。只有当这些石头到了叠石匠人的手里，他们才真正被赋予了生命。秋，何者可为鹤？何者可为风？何者可为鸾？叠石匠人了然于胸。故宫用石头的规律啊，就是基本上这山呢、全是拿石头叠出来的，因为故宫能建园林的面积太小。很小的空间里，这种巍峨哈、叫高远的感觉，这个技术要求的含量是很高的。叠山制石有着一套独立完整的传统工艺，比如石头与石头间的粘合剂，是用糯米汁和石灰，还有我们未知的物质调试而成。坚固程度甚至超过了现在的水泥。石头作为能够穿越时光的材料，渗透着园林主人的情怀。正是通过它们，那些遥远的园林营造者与当下的我们进行着无声的对话。权力的象征，每一处细节都传递了当时主流的建筑哲学。它切割了空间，阻挡了视线，它看似多余却又不可或缺。八面来风在它面前汇聚沉淀，所有的污秽仇怨在它又称照壁，中国庭院里一道神秘的墙，古代用来挡风聚气，保有隐私。故
木宫里的影壁样式很多，但这样背倚宫墙而建的单面琉璃影壁仅有一例。这就是皇极殿广场前的九龙壁。九龙壁建于乾隆37年，公元1772年，正面由270块烧制的琉璃素块拼接而成，9条高浮雕的巨龙，各系一颗宝珠。在中国古代文明中，九是吉数。九五之制为天子至尊的体现。檐下用9545块龙纹殿拱板，暗合了九五之制。据说，9条龙中，中间的黄龙代表皇帝自己。两边的8条龙分别是8旗子弟。整座建筑以不同方式蕴含多重九五之数，体现九五至尊。九龙壁，一面华丽的影壁。后人看到9条龙，也可以看到几百年的故事在这影壁上演。